的阵风。1944年省河北清苑人，1998年晋升中将军衔，2004年6月20日晋升上将军衔。葛振峰书法功底扎实，精通多体，文从沈梦感受到，在点化之间，湘军传统的书法素养毕现，在当代湘军中仍属于佼佼者。葛振峰题字上善若水，葛振峰书法，葛振峰题词上善若水。